记者黄新白台北报道，前行政院秘书长林义士涉嫌在担任立委期间漏报汇款所得，遭监察院开罚400万元，事后提起行政诉讼抗罚，但昨遭台北高等行政法院判决败诉。今北高刑判决理由出炉，原来法官精算出林义士在2010年至少故意隐匿5200万元财产未报，认定监察院财罚并无违法，无需撤罚。判决指出，林义士在受贿案的刑事判决中并不否认曾在2010年间陆续向卢渣业者陈启祥收受新台币2300万元、美金317500元、美金95万元，换算后共约新台币6300万元，其中美金317500元部分在2012年收贿案爆发后即遭减掉扣押，而另外95万美金则被林义士母亲沈若兰消灭证，另有新台币1200万元被检察官扣押在案。合议庭据此认定，林义士在2010年底申报财产时至少隐匿了上述三笔财产，合计约5200万元。合议庭认为，根据公职人员财产申报法的财罚基准，隐匿财产价额逾4000万元者，应处最高罚款金额400万元。以本案来看，监察院对林义士财罚400万元并无违误，因此判林义士败诉。